人人呢都有这样，都爱帮别人的忙，啊，人人都有这样好心眼儿嘛。看看，有的时候街上老头儿、老婆儿横过马路了，不单说有戴红领巾的少先队员们爱帮着忙，一看老头儿横过马路，赶紧就去搀着。咱们成年人也有，那我还看见民警还这么办，交通警一瞧，哎呦。老头老婆或者是过马路赶紧在台上下来把他搀过去，这是对的啊，这是咱们国家这个高尚的这个风尚，这是应当是这样，对，谁都愿意帮忙，可是帮忙也得这样，谁都愿意帮别胡帮忙，不懂别帮忙。比如说咱们到哪儿去参观去，工厂也好，是部局是什么单位，咱不能乱帮忙，咱不能乱动手，只能看看就完了，咱不能乱帮忙，乱帮忙不行，不叫帮人干活，你不懂，不懂不是你受伤了就给人出故障了，对啊，不该拉闸你给拉闸了，满停了，那不就糟了吗？就是这样，应当是我们街舞有二哥，这二哥就这样，二哥叫什么呢？好帮忙，外号叫热心，热心老二，什么事儿他都管，特爱帮忙，帮几次忙砸几回锅都不行。可巧那天呢，上车站接朋友去，接他们的亲戚打外地来，上车站买了站台票呢，进站里头去了，在火车站台上等着，从东北来的车奔北京的，他站着等着，等着接人吗？等着，待会儿车来了，车进站了，通通通通通通停了，站着看着，看下车的人们，看了半天呢，没来，客人都走了，旅客呢，呼噜呼噜排队有上车了，车也快开了，他心说，我等会儿再走，我等这趟车开出去，反正票也买了吧，我回去，出去一交这站台票，等这车开出去，站着看着，车，客人已经上完了。我们不知道这个小段子有没有生活原型，但它听起来是那样的充满了生活气息。事情很小，像是一段生活琐事，也许正因为亲切，所以它产生出来的幽默极有力量。在这个时候，在检票口那跑去仨人来，这仨人干嘛？来晚了，迟到了，坐车倒车呀，仨人来晚了，也这趟车就急了，仨人相继往这儿跑，头一个呢，扛着个大卷儿，像行李又像被窝，又像有大皮包，扛着往这儿跑。第二一个呢，提了两个小包，小旅行包。第三一个呢，拿一小网兜，三一个得轻上，小网兜里呢装点点心。仨人那个在紧后边，头这跑得快，把这大包大箱子垃圾往车上一扔。回头喘气呀、啊，说不上话，让那俩人跑。这街坊二哥一叫，呵，还不赶紧上车？你还管后头？一拽他胳膊，用屁股一拱，给他一看，都上。这一下来个背口的，把本扔上去了。第二个赶到了，把俩旅行包往上一搁，刚要回头叫那个二哥打后地拖屁股上去，噌，把二个人扔下了。二个刚上去，车开了，呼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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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呼，第三一个跑到，别上去，他一看，给第三一个作个揖，哎呦，同志，对不住，他们俩都帮忙了，没帮你的忙，把这第三一个急的，你这人。他们俩是送我走。